再过几天，辉达就要公布第二财季财报了。我敢你打赌，这次财报出来，只要营收超预期，一定会有大批人盘后直接冲进去，然后这批人里面至少有一半，第二天开盘就要被套。不是我说话难听，上一财季就是这么走的。营收超预期，每股收益超预期，盘后一度涨将近5个点，结果第二天低开低走，全天收跌，追进去的人连止损的机会都没有。为什么会这样？因为绝大多数人看财报，从头到尾就只看一个数字，营收超了就是利好，不及就是利空。但真正在市场里活得久的人都知道，一家公司完全可以营收创历史新高，利润大幅超预期，但基本面的质量已经在悄悄恶化，而股价永远提前交易质量，而不是交易数字。今天我只做一件事，把辉达这份财报拆成4个真正决定股价走向的核心指标。看完你就会明白，为什么有时候业绩越好，跌得越狠，为什么真正的风险往往藏在所有人都不看的地方。如果你手上拿着辉达或者正准备财报前后进场，这支影片你一定要看完，因为它能帮你避开一个绝大多数散户都会踩的坑，看对了业绩却做错了交易，建议你先收藏起来，等财报发布当天拿出来对照着看。很多人看财报的动作特别机械，财报一出来，先拉到最上面看营收和每股收益，超预期就看多，不及预期就看空。这套逻辑不能说错，但太粗糙了，粗糙到很容易被市场反过来利用。一家公司完全可以做到营收创历史新高，利润也超过分析师预期，但增长的质量已经在下滑。而股市交易的从来不是过去有多好，而是未来会不会比现在更好。当市场发现增长的代价越来越高，能持续的时间越来越短，哪怕当下的数字再好看，资金也会提前跑路。我给你拆解3种最常见的营收超预期但股价不涨的情况，你对照一下过去几次财报，大概率能对上。第一种，营收超预期但毛利率往下走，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公司为了卖出更多产品付出的成本越来越高，可能是新产品刚量产，良率还没爬上来，单位成本比旧产品高，可能是交付的不再是单纯的芯片，而是包含了更多硬件整合服务的整机系统，供应链和组装成本都在往上加，也可能是竞争开始出现，公司悄悄给了大客户更多价格折让，用换价换量。不管是哪一种，都指向同一个结论，增长的质量在下降。以前卖100块能留下70多块的毛利，现在卖100块只能留下60多，看起来营收涨了，但真正落到公司口袋里的钱并没有涨得那么快。第二种，营收超预期，但应收账款涨得比营收还快，这个很多普通投资者根本不会看。营收是账面上的收入，只要货发出去了，符合收入确认条件，就能算进营收里。但钱有没有真的打到公司账户上是另一回事，没收到的那部分就叫应收账款。如果营收增长3成，应收账款增长5成，说明什么？说明客户付款的速度在变慢，公司在放更长的账期来拉动销售。表面上看业绩一片红火，实际上很多钱还在客户兜里，能不能收回来，什么时候能收回来，都要打个问号。这种增长是靠信用政策堆出来的，不是靠客户真实的支付能力撑起来的。第3种，本季度数据全面超预期，但下一季度的指引特别保守，这就更常见了。过去1个季度的订单都交付完了，业绩很漂亮，但管理层对接下来1个季度的收入预期没有继续上调，甚至反而往下调了一点。这时候市场会立刻反应，原来高增长就到这儿了，接下来要减速了。哪怕你过去3个月的业绩再亮眼，只要市场预期未来的增长要放缓，股价就会提前下跌。因为买股票买的是未来，不是奖励过去。所以你记住一句话，财报从来不是一张只看分数的成绩单，而是一份关于现金流和未来预期的体检报告。只看营收数字，就像只看一个人体重达标，就觉得他身体完全健康，完全不管他血脂、血糖、内脏脂肪是不是已经超标了。好，我们正式进入第1个核心检查点，资料中心业务的收入增长质量到底怎么样？所有人都知道，辉达现在的核心增长引擎就是资料中心。游戏、专业视觉化这些业务加起来都比不上资料中心的零头，所以看辉达财报，第1个肯定要看资料中心收入，但怎么看大有讲究。绝大多数人只会看一个数字，同比增长了多少，增长超预期就叫好，不及预期就叫差。但真正拉开差距的是你要往里面多挖3层。第1层，增长有没有继续加速，这是最直观的边际变化。
比如上一个季度资料中心收入同比增长了多少，这一季度是不是比上一季度的增速还要高？如果增速还在往上走，说明需求还在升温，产业还在景气周期的上升段。如果增速开始往下掉，哪怕绝对值还是很高，比如从同比涨1倍降到涨80%，那也是边际放缓，市场就会开始定价减速。除了同比，你还要环比，还要对照公司上一次给出的指引，对照市场的一致预期。财报发布前，你可以先记好市场普遍预测的数字，等正式数据出来，第一时间做对比。第二层，增长到底来自什么产品？资料中心收入不是一个单一的芯片收入，里面拆开来有好几块。GPU 芯片本身、整机和服务器系统、网络互联设备，还有软件和服务，这几块的增长质量是完全不一样的。如果增长主要靠 GPU 芯片拉动，那是最纯粹的产品需求，毛利率也最高。如果增长里有很大一部分来自整机系统，那就要注意了。整机的整合成本更高，毛利率天然比纯芯片低，收入涨得快，但利润不一定跟得上。还有一个很重要的观察点，增长是来自少数几个大客户的集中采购，还是全行业普遍的需求？如果只是2、3家超大规模云厂商一次性下了大单，短期数字会非常好看，但波动也大。哪天这几家客户采购节奏放缓，收入立刻就会掉下来。如果是从云厂商到产业客户，从芯片到网络到软件，全产品线、全客户群都在增长，那说明客户不是在囤芯片，是在真金白银建设完整的 AI 算力工厂，这种增长的持续性就强得多。第三层，这些订单到底代表真实部署，还是提前备货？这一层是很多分析师都不会跟你讲的，但恰恰是判断需求真假的核心。客户买了芯片，是立刻部署到资料中心里上线营运，还是先放在仓库里囤着？资料中心的建设进度跟不跟得上芯片交付的速度？客户有没有付预付款？有没有签长期供货合约？如果芯片交出去了，但客户的资料中心还没建好，电力、机房配套都没跟上，那这批芯片就只是从辉达的仓库搬到了客户的仓库，并没有真正产生算力价值。这种情况下的收入增长只是库存的转移，不是真实需求的落地，后续的复购节奏自然也会受影响。所以资料中心收入增长本身当然是利好，但你不能单独看这个数字，你要把它和客户的部署进度、资本开支节奏，还有后面我们会讲到的现金回收情况放在一起看，才能判断这个增长到底扎不扎实。讲完收入端，我们再往利润层走。第二个核心检查点，毛利率，这是这次财报我个人最关注的一个数字，也是最容易被普通投资者忽略的一个变量。很多人对毛利率没什么概念，我用一句话给你讲明白。收入告诉你公司卖了多少钱的货，毛利率告诉你每卖100块钱的货，扣掉产品本身的成本之后，还能剩下多少钱覆盖研发、销售和各种营运开支。毛利率越高，说明公司产品的议价权越强，赚钱越轻松；毛利率往下走，说明赚每1块钱的成本越来越高。公式很简单，毛利率等于收入减去销售成本再除以收入，但这个数字背后的门道比营收复杂得多。这次辉达的毛利率市场其实已经有一定的下滑预期，原因很简单，新一代产品正在放量，新品刚出来的时候，制造成本、封装成本都更高，良率还在爬坡阶段，初期会拉低整体毛利率。另外这2年辉达交付的不再只是裸芯片，越来越多的整机系统整合方案交付，系统里除了芯片还有很多其他采购来的硬件，这部分的毛利率本来就比纯芯片低，占比越高，整体毛利率就越容易被拉低。所以看到毛利率下滑，先别急着喊利空，也别急着说辉达不行了。你要分清楚2种完全不同的下滑，第一种是短期下滑，后续会逐步恢复，比如就是产品换代带来的临时成本上升，等良率爬上来，规模效应起来，毛利率会慢慢回到之前的水平，甚至再创新高。管理层如果在电话会里明确给出后续毛利率回升的指引，那这种下滑就只是增长路上的小插曲，不是长期逻辑的破坏。第二种是连续下滑，而且管理层给不出合理解释，也没有回升的指引，那就要警惕了。这可能意味着公司的议价能力在下降，或者竞争压力在上升，为了维持增长不得不降价，不得不承担更多原本该客户承担的成本。对辉达来说，最值得警惕的其实不是毛利率短暂的下滑，而是一种更隐蔽的趋势。为了维持整体的高增长，公司需要越来越深地参与到下游的基础设施建设里，需要给客户提供更多的信用支持、融资配套，承担更多原本不属于芯片厂商的成本和风险。
这里我要特别说明一下，从目前公开的信息来看，辉达参与的部分基础设施和信用支持安排规模和最终条款都还没有完全落地，不能把所有下游资料中心的建设成本都算到辉达头上。但你要把这个变量放进你的观察清单里，如果一家芯片公司开始越来越多的为客户的采购提供融资便利，为项目建设提供配套支持，那短期确实能拉动订单增长，但长期来看，相当于把下游的风险也绑到了自己身上。等财报出来，你重点看几个细节，整体毛利率的具体数值和上一季度相比变化了多少，管理层有没有解释变化的原因，对接下来一个季度的毛利率给出的指引是回升、持平还是继续往下，这些信息比营收超了几个百分点，对你判断长期价值重要的多。比收入和利润更隐蔽，但也更能反映真实健康度的是资产负债表里的2个数字：应收账款和库存。这也是我们的第3个核心检查点。先讲应收账款，我刚才已经简单提过，应收账款就是公司已经确认了收入，但客户还没付过来的钱。打个很简单的比方，你开一家店，客人买了1万块的货，说先欠着，下个月给你，你账面上记了1万块的营收，但兜里1分钱没收到，这1万块就是应收账款。正常的商业往来里有应收账款很正常，毕竟 to B 的生意很少有一手交钱一手交货的。但关键在于应收账款的增长速度和收入的增长速度匹不匹配。财报出来，你可以做个很简单的对比，收入同比增长了多少，应收账款同比又增长了多少。如果收入增长和应收账款增长差不多，甚至应收账款涨得比收入慢，说明回款很健康，客户付款很爽快，公司的收入是真金白银堆出来的。如果收入增长3成，应收账款增长了5成，甚至更多，那就要小心了。这说明客户的付款周期在拉长，公司在放宽信用条件来换增长。说的直白一点，就是允许客户赊更久的账来把货卖出去，这种增长的水分就很大，万一后面客户现金流出了问题，付不出钱，这些应收账款就可能变成坏账，到时候不仅利润要吐出来，本金都可能收不回来。很多成长股的暴雷都不是先从营收下滑开始的，而是从应收账款越积越多，现金流跟不上开始的。等大家都发现问题的时候，股价往往已经跌了很多了。这也是为什么我一直说看财报不能只看利润表，资产负债表里藏着更多真相。除了增速，你还要搭配着看经营现金流。利润表上的净利润很高，但经营活动产生的现金流净额很低，甚至是负的，那就说明账面利润和真实的现金收入是脱节的，赚的都是账面上的数字，不是真正回到公司账户里的钱。这种情况持续越久，风险就越大。还有一点，大客户的应收账款占比是不是过高？如果前几大客户占了应收账款的绝大部分，那客户集中风险就很高，只要其中一家出问题，对公司的回款影响都会非常大。讲完应收账款，再讲库存。很多人有个误区，觉得库存越低越好，库存高就是产品卖不掉，其实不能一概而论。在芯片供不应求的时候，库存某种程度上就是交付能力。原材料、半成品、成品库存多，意味着能更快的交付订单，满足客户需求。前2年缺芯的时候，客户抢着下单，辉达的库存多少都能卖出去，库存就是产能。但一旦需求边际放缓，库存就会从资产变成负担，这个转换往往比很多人想象的快。库存不是越多越好，如果库存的增长速度远远超过了收入和订单的增长速度，那就要警惕了。这可能说明公司对需求的判断过于乐观，备货备多了。尤其是在产品换代的节点，旧产品库存如果积压太多，后面新一代产品出来，旧产品就可能要降价处理，甚至计提库存减值，直接侵蚀利润。这次财报你看库存的时候，重点关注几件事：库存的同比、环比增速和收入增速相比是不是在合理范围？有没有因为新产品切换造成旧产品库存积压？管理层在电话会里有没有提到产能、交付或者供应链调整的相关表述？有没有出现库存减值的迹象？我给你总结一句很好记的话：应收账款看客户有没有真的付钱，库存看公司有没有真的把货卖出去。这2个数字比营收和利润更难做粉饰，也更接近生意的本质。如果说财报里的历史数据是过去的答案，那管理层在电话会上给出的指引和表述就是未来的谜面。这也是我们第4个，往往也是最重要的一个检查点。辉达的财报每次最牵动市场的，从来不是已经过去的3个月业绩，而是对下一个季度的收入指引
还有执行长在电话会上对产业需求、供货情况的判断。很多次财报的股价大波动都不是因为过去的业绩，而是因为指引超了或者不及预期。这次电话会你重点听4个方向的表述，不用记太多细节，抓住这4个核心就够了。第一个，客户的资本开生意愿，说白了就是下游的云厂商 AI 公司接下来还愿不愿意继续加大 AI 基础设施的投入，还是说开始拉长采购周期，放慢扩张脚步。客户的资本开支就是辉达未来订单的先行指标，如果客户都开始缩减开支了，那辉达的高增长不可能一直持续下去。第二个，供货和交付情况，新一代 GPU 的供应有没有持续改善？交付周期是在缩短还是在拉长？除了芯片本身，资料中心的电力、机房这些配套设施有没有成为部署的瓶颈？前2年是芯片缺货，客户拿着钱买不到货。现在如果芯片供应上来了，但资料中心建不起来，电不够用，那同样会拖累需求的释放。这些细节只有管理层在电话会上会讲得比较清楚。第三个，产品转换的节奏，新一代产品放量顺不顺利？客户有没有在积极升级？旧一代产品的需求会不会快速下降？产品换代期最容易出现的问题就是客户持币观望，等着买新产品，旧产品订单掉得很快，新产品又还没完全接上，中间出现青黄不接的断层。你要听管理层对这个转换过程的判断，是平稳过渡，还是会有短期的波动。第4个，生态融资和资本支持的进展。这段时间市场上关于辉达参与 AI 基础设施融资平台的消息很多，各种数字传得满天飞。这里我要先提醒你，很多合作都还在初步阶段，最终协议有没有签，具体规模有多大，风险怎么分担，都还没有完全落地，不能直接把传闻里的几千亿美金当成已经确定的订单。这次财报电话会大概率会有人问相关的问题，你重点听管理层怎么表述，这些融资安排到底是为了帮助客户更方便的采购，从而拉动产品销售的加速器，还是说辉达需要承担很大的信用风险，甚至要自己下场做重资产投入？这两者的性质天差地别，对公司长期价值的影响也完全不同。很多人听电话会就喜欢听老板讲宏伟故事，讲 AI 未来10年有多少兆的市场，但我听电话会最喜欢听管理层答不上来的问题，还有那些被刻意模糊过去的细节，那些地方往往才藏着真正的风险。听管理层讲话，不要只听那些宏大的长期愿景，要听具体的下一个季度的可验证的数字和规划。愿景讲得再好听，没有对应的订单、现金流和可落地的节奏支撑，就只是讲故事而已。好了，4个核心检查点我都给你拆解完了，现在我们把它们拼到一起，你就能明白为什么我说全面超预期也可能是下跌的开始。很多人以为财报最好的结果就是营收超预期、利润超预期、指引超预期，然后股价大涨，但真实的市场没这么简单。有时候所有数字都超预期，但股价就是不涨，甚至下跌。本质上是因为市场发现增长的质量在变差，增长的代价在变高，未来的不确定性在变大。我给你推演3种这次财报之后最有可能出现的情景，你可以对照着看最终会走成哪一种。第一种情景，数据全面改善，资料中心收入增速继续加快，产品结构健康，全行业需求普遍增长，毛利率保持稳定，甚至略有提升，应收账款和库存都跟着收入平稳增长，经营现金流非常强劲，管理层继续上调下一季度指引，对供货和需求都很有信心。如果是这种情况，那就是基本面和预期同时走强， AI 行情的基本面支撑会非常扎实，股价大概率会有正面反应，这也是最健康的一种走势。第二种情景，营收大幅超预期，但增长质量明显变差，总营收和资料中心收入都超过了市场预期，但毛利率下滑幅度超过大家之前的预想，应收账款大幅增长，速度远远超过收入，库存也在快速累积，同时管理层提到下游资本开支有放缓的迹象，或者融资配套的风险在上升。这种情况最容易出现的走势就是盘后看见营收超预期先冲一波，然后等大家反应过来质量不行，就开始一路回落，最后甚至收跌，也就是很多人常说的利好出尽。但本质不是利好出尽，是市场发现这个利好的水分比想象中大。市场一开始会条件反射的因为营收超预期而上涨，但很快就会有机构资金反应过来，增长的质量变差了，意味着后续的增速可能扛不住，
估值就撑不住了，所以经常是盘后先涨2个小时，然后慢慢回落，第二天开盘直接把盘后的涨幅全部跌没，甚至跌更多，追高的人连反应的时间都没有。第三种情景，本季度业绩符合预期，但未来指引偏保守，过去3个月的业绩中规中矩，刚好达到市场预期，但管理层对下一个季度的指引没有继续上调，甚至略有下调，同时提到了一些需求端或者交付端的压力，这种情况下股价大概率会下跌。但你要清楚，这种下跌不代表 AI 的长期逻辑结束了，可能只是短期的增长节奏放缓，市场在重新定价增长的速度。很多人一跌就喊 AI 泡沫破了，一涨就喊10兆星辰大海，其实都是走极端。真正理性的判断是区分长期逻辑和短期节奏。这3种情景里，我认为最需要警惕的就是第2种，因为它最有迷惑性，最容易让只看营收的散户追高被套。很多人看见营收超了几个点就头脑发热冲进去，根本没注意到毛利率、应收账款这些指标已经悄悄恶化了。等反应过来的时候，股价已经跌了一截。讲到这里，我给你整理了一份可以直接对照的财报检查清单。等财报出来那天，你可以暂停影片，对着这几项一个一个核对，基本上就能对这次财报的质量有个8、9不离10的判断。第一项，看资料中心收入，不光看增速，还要看产品结构和客户分布，判断需求是集中还是分散，是囤货还是真实部署。第二项，看毛利率，看和上一季度相比的变化，听管理层解释变化的原因，以及对后续的指引，判断是短期波动还是长期趋势。第三项，看应收账款和库存，对比他们的增速和收入增速的关系，再搭配经营现金流一起看，判断回款健不健康，备货合不合理。第四项，看管理层指引和资本开支相关表述，重点听下一季度的收入指引、客户需求、供货节奏、产品转换和融资安排这几块的信息，判断未来增长的可持续性。这4项里，前3项是验证过去的增长质量，第4项是判断未来的增长节奏。你把这4点都看明白了，就再也不会被一句营收超预期或者营收不及预期牵着鼻子走。接下来我针对不同情况的观众讲一讲这次财报前后的行动边界。没有买卖建议，只是帮你理清不同立场下应该重点关注什么，不要犯哪些低级错误。如果你现在已经持有辉达，财报之前不要因为市场情绪高涨就随便加仓满仓，也不要因为看到一些利空传闻就恐慌卖出。你要做的是提前想好不同财报结果对应的应对方案，而不是等股价波动了再临时做决定。不要每天去刷各种小道消息，一会儿说订单爆了，一会儿说出口管制了，被消息牵着走，最容易做反操作。你就盯住这4个核心指标，基本面没坏，就不用被短期波动影响。基本面坏了，再好听的故事也没用。财报出来之后，不要只看股价涨了还是跌了，重点对比3件事：实际数据和市场预期的差距，公司给出的指引和之前预期的差距，还有股价的实际反应和你预判的是不是一致。有时候数据很好，但股价不涨，说明预期已经提前透支了；有时候数据一般，但股价不跌，说明最坏的情况已经被定价了。如果你正准备在财报前后买入，我给你的忠告是，绝对不要把营收超预期当成唯一的买入理由。很多人踩坑都是踩在这里，看见盘后营收超了就追，结果追在最高点。你至少要等几个信号，毛利率没有出现明显的恶化，应收账款没有异常的大幅膨胀，经营现金流没有明显落后于利润增长，管理层没有下调未来的需求预期，这几个条件都满足的情况下，再去考虑基本面是不是真的支撑继续上涨，而不是看见一个数字就往里冲。如果你持有的是 AI 基建下游的股票，那你更不能只盯着辉达的营收增速看。辉达营收涨不代表下游公司就能跟着涨，中间的传导链条没这么简单。你真正要关注的是几个传导指标：辉达的客户有没有继续扩大资本开支，资料中心的利用率有没有提升，下游公司自身的债务情况和现金流有没有改善。说白了，辉达卖出去的芯片最终能不能变成下游公司的收入和利润，中间还要经过建设、部署、营运、商业化好几个环节，不是芯片卖得多，下游就一定能赚钱。最后我们收个尾，今天讲了这么多，核心其实就是一句话：看辉达的财报，不要只盯一个营收数字，要看一整条现金流链条。从下游客户有没有能力持续投钱，到辉达要不要承担更多的交付和信用成本，再到收入最终能不能实实在在变成现金回到公司账上，
这一整条链条都健康，增长才是真的可持续。如果4项指标同时改善，那一轮 AI 行情的基本面就依然扎实。如果只有营收数字在涨，其他指标都开始悄悄恶化，那市场很可能正在为增长的成本重新定价。说到这里，我也想问问你，你认为这次辉达财报会交出一份基本面全面扎实的成绩单，还是会出现营收好看但质量下滑的情况？你可以把你的判断和理由留在评论区，等财报正式发布之后，我们再回来验证。关于财报之后的行情演绎，下一期我会再专门做一期内容，拆解3种不同的财报结果对应的股价走势，以及为什么有时候业绩超预期股价反而跌，有时候业绩符合预期股价反而继续涨。毕竟股市交易的从来不是好不好，而是有没有比市场想象的更好。如果你也想在美股市场里少被市场情绪带着跑，多用产业逻辑、财报思维和长期主义的视角去理解公司和机会，欢迎继续关注这个频道。后面我还会持续拆解更多科技公司的财报逻辑和产业变化，帮你在投资里实现财富和认知的同步复利。今天的内容仅为个人观点和信息分享，不构成任何专业投资、金融或其他专业建议。所有涉及个股和产业的分析都只是逻辑探讨，不代表任何交易推荐。投资有风险，决策需谨慎，大家一定要结合自身的实际情况，理性做出判断。